会怎么办？你不会的。 跟随元帅出征多年，踏过大江南北。如今元帅竟在此地遭小人暗害，连尸身都难以保全。如今最重要的是，第一便是替元帅报仇。再有便是，谁来接管这大印？原本望月郡主武艺高强，又是元帅亲女，本是当仁不让。戚将军，万万不可。 那望月分明是个妖怪，如果把顺义交给一个妖怪的话，那我们岂不是都要成为他的口中之粮？ 来属下见过圣女。你是谁？我是魔族中人，你还我大尊便可。你是魔族圣女，真身是凤凰，大尊就是你的仆人。 待圣女完成人间这些羁绊，你一声令下，魔族众兵将随时听候调遣。属下告退。